Young, what is noun form? Youth! So Henry, what does youth mean to you? It means we're still on the road.我的活动，我的升学，为了超越自我，冲破束缚。说到束缚，我们以前啊一直调侃，普外就像围城。现在想来，就是一座七层的象牙塔，守护了我们的青春和记忆。第一次踏进槐校园的时候，我首先就被递上应景盖吸引了。谁能想到应景盖上也能作画呢？从那时起，我就知道，在普外，一切皆有可能。终于夏令营时，我跟着小辅导员熟悉校园，当时令我惊叹的樱花、银杏、白玉兰。 至今仍让我驻足。我坐在大楼梯上，眺望蓝天白云和夕阳西下，趴在桌上凝望教室窗外的粉紫色天空，沉浸在图书和天窗透下的一缕阳光，惊叹夜空中那最后一次漫天璀璨。 刚进普外的时候，足球场还是真草草坪。终于的我们出操时，正在篮球场的角落里，只能跟着音乐瞎坐。篮球场、足球场，无论是艳阳高照还是风雨交加，这里永远肆意奔跑着一群人。第一次参加运动会的时候，大家都很激动，踊跃参加各项比赛，大队一面接力，甚至有替补的替补。 我们第一次排练入场时，走着计步处的队形，身后的跑道上落满了花球的彩带。我们在跑道上挥洒汗水，带着奖牌在操场上四处炫耀。两天下来，所有人都被晒得乌漆抹黑。到后来，大家都聪明地抹上了防晒霜，带上遮阳伞和零食。下国际象棋或超促之，我们拉起了凡尔赛的横幅。 绕着操场陪跑，混入简录处五力四乘一百的同学，还一起在大队迎面接力时呐喊奔跑。而当太阳落山，我们便会冲向食堂，从自动贩卖机买几瓶运动饮料，向小卖部的叔叔阿姨买两包 QQ 糖。 消费。直升班的生活，在紧张繁忙的初三上学期的对比下，显得格外悠闲自在。 我们享受了久违的轻松和快乐，上课演短剧，晚自修看电影，
在食堂和澡堂里边看表边狂奔，就为赶上那每天下午的班班有歌声排练。我们在毕业典礼上载歌载舞，也第一次在普外尝到与同窗好友告别的滋味。六天的军训时光，开启了我们在普外的高中生活。收腹、站直、目视前方，我们在骄阳下整队前进，在夜幕里唱响军歌，整个东方绿洲回荡着我们的口令和脚步。在最后一天的成果汇报中，我们踏着小白鞋，昂首挺胸，英姿飒爽，大步前进。短短六天，我们迅速融入了新集体，用青春和汗水踏出高中生活的第一个篇章。进入高中后，学科变多了，数学更难了，地理和生物还要面临等级考。但在紧张的课业学习之余，我们仍在丰富多彩的校园活动中收获团结和快乐，感受艺术的熏陶。在这个小剧场里，我们两次在 Drama Night 上带来了令人难忘的表演，浮夸的王后，深情的小王子。我们既是台下捧腹大笑的观众，又是台上的戏中人。没有哪个表演是完美的，说错词、走错位，以及那靠不住的音响和灯光设备。但两个星期与伙伴的反复磨合，和那十分钟的聚光灯下，永远是心中最美好的回忆。每当圣诞老人想爬进一号楼的窗，每当扭屁股的老爷爷准时在食堂门口报到，我们便抱怨起圣诞大餐的价格又要涨了，肯定又是扬州炒饭和香肠。但真正去吃时，每个人又都会准时到场，跟好友团团围坐，在蜡烛上烤香蕉。圣诞节对于普外人来说总有特殊的意义。从初中到高中，我们从看着学长学姐回校，到变成等朋友回家；从看自己的老师被以前的学生簇拥，到自己准备小礼物去看老师。圣诞晚会上，我们在体育馆里登台演出，载歌载舞。我们在教室里装扮圣诞树，关掉灯，跟着音乐跳起舞。即便不再有烟花，圣诞节依旧璀璨。什么时候起，我习惯了每晚在寝室和室友互相调侃。什么时候起，我错把换寝室说成了搬家。什么时候起，那些最无聊的日常也如此令人怀念。最后我只用了八分钟就带走了这七年的时光。
在普爱的这七年，我们始终在青春的道路上奔跑，一路上是陪伴我们七年的挚友和教会我们做人的老师。这段友谊，那些教诲将伴随我们一生，他们从未远去。高三的我们努力奋斗，为了高考，为了保送，为了留学。如今我们毕业了，来到了人生的十字路口，四面八方是无数条路，手握无限的可能。我们要去哪里？我们又该做些什么？路，我们要去的地方不需要路。即使未来充满未知，前途未卜又如何？Frankly, my dear, we don't give a damn.